近日，网上惊现针对黄晓明和 Angelababy 的不实谣言。 Baby 工作室出面澄清并代为处理后续事宜， Baby 并未受到影响，反而带着爸妈一起出游并晒出全家福。照片中 Baby 与父母都戴着墨镜，牛仔范的打扮超酷的。杨爸骑着摩托载着 Baby 和杨妈，杨妈还冲着镜头比剪刀手。网友好奇 Baby 的另一半黄晓明怎么不在，难道黄晓明是掌镜人？之前黄晓明带黄爸黄妈旅行时， Baby 也陪伴在旁。这次徐女婿黄晓明是否陪着岳父岳母一起来度假很难说，但 Baby 带爸妈出来旅行的想法一定是受到黄晓明的影响。之前黄晓明曾公开表示，每年陪父母的时间寥寥无几，不要因为自己的忙碌而错过家庭的美好，从我做起，关心父母，有空带爸妈旅游，让他们享受快乐晚年。 YES 旅行门中心上海报道。